光燈、近光燈、遠光燈、近光燈。Hello， 家人們，大家好，我是克勞斯。今天我們擼車，我們今天的主要任務是改車，給大家看一下我車。我車現在裝了一個射燈，線束之前沒買對，我的線束接的是近光燈，開近光燈，我的高射燈就會亮，這個線路是錯的。錯的原因呢，是我線束買錯了，我的燈是 H4 的接口，沒法接到高光燈的時候它在亮，所以我又重新去買了一個線束，然後今天準備把它安装上去，順便給大家看一下怎樣安裝高射燈的線束。Let's do it。我現在去把机箱蓋打開。好，這是我機箱蓋。我的走線的話是這裡，這個線，這個燈的線是一個信號線，走到這裡，這裡裝一個 relay， 就是繼電器。這舊的繼電器是和我車不匹配的，正負極的線束。這根線接到主駕駛，這開關就是射燈的開關。近光燈的時候它是不會亮的，開遠光燈了過後，控制器就亮了，亮了過後你可以開你的高射燈，開了高射燈過後，如果你返回你的近光燈，高射燈就自己就熄了，这樣方便。如果近光燈太亮的话，我很難操作的。今天就改裝這個東西，簡單的組裝就和大家說完了，接下來就是實操了。這就是我買的線束，這個線束呢是比較便宜，29塊9，就30刀買。買這個線束原因是它有適合我 H4 接口燈的一個線束，用這個 adapter 的話就可以連住我的信號線，我就不用去剪掉我的遠光燈的線。現在咱們就拆開它。在 Anaconda 買的開關。這個是一個線束，有兩種燈，這種燈的話是適合其他型號的燈，但我們是 H4 的話就是這種燈是我們需要的。首先來把遠光燈的原廠線給它拔出來先，不要緊哈，但問題不大。好，拔出了我們的線，給大家看一下，這就是原廠線。現在我們要接 adapter， 這個線束呢之前接的是原先那個 relay 繼電器的一個信號線，現在我把它拔掉。這個信號線呢是剛好前置合縫的裝上去。信號線的接口就出來了。這段線的話是接燈，很遺憾的是我沒有這個接口，我只有把它剪掉自己再搭個線。現在我拆射燈的電源線，射燈線的在這裡，我得把它射燈的線拆了。咱們就找到射燈的線。射燈的線的話，我是接了2組線控，兩個開關都可以同時控制我們的射燈。待会我給大家解釋一下。先把線束給拆了。這兩根線的話是原先的線路，咱們用不着，拆開了。咱們要做的是把這個線剪了，然後連到這裡。現在我得把這個線給剪了。剪線的話需要用我們的這個鉗子，剪掉它。剪掉它過後，我們得撥線。是鋁線，就這樣撥線，撥完線過後，紅對紅，黑對黑。好，现在咱們就接上了我們的射燈線，現在咱們去做接主電源的正負。接上主電源的正負，咱們就可以測試了。很簡單，正對對，負對負。這是一個25安的保險絲，正極對正極，負極對負極。咱們現在在測試階段，所以說不用把它接上。現在我去開燈。現在遠光燈是工作的，測試我們的開關。開關有作用。現在我去把射燈变成近光燈，看它會不會熄。如果熄火的話，那它就是工作了。好，現在變成近光燈，看它有沒有熄。好家伙，可以熄了。遠光燈、近光燈、遠光燈、近光燈。測試完畢，近光燈的話它就馬上熄，遠光燈的話它就亮，說明咱們線束安裝正確。现在我們要做的就是針內線束，因為我們之前還有一個線束，得把那個線束給去除它，然後再纏一下線，防一下水，就 OK 了。這就是我的固定，這2根線固定在這裡，下面這根線固定在這裡，這邊也一樣，固定在前擋風。這邊線長了，想辦法再捲一下，然后再固定住，大概就這個思路。
這個是開關線，現在開關線要接到主駕駛。嗨，家人們，大家好，我是克勞斯。現在我裝完了，這是我走的線路，這是信號線，信號線走這裡，走這裡，然后走到這裡。這根是電源輸入，走這裡，走射燈輸出，輸到這裡，這個射燈開關線走這裡，然後到室內，主駕駛的開關到這裡。設置了2個開關是不用開遠光燈，我也可以通過第2個開關開我的射燈，看到嗎？我現在開了我的射燈，看。我不用開遠光燈，我也可以開我的射燈，這就是我第2個開關的作用。這是第2個開關的作用。第1個開關呢，你開了的話，打開的話，我的射燈是不亮的。它什麼情況亮呢？是在我開了遠光燈過後，近光燈不會亮，遠光燈一推，射燈就亮了。是這樣一個原理。野外的話，我開近光燈它是不會亮的，再把它關掉。大概就是這樣一個思路。现在我把線已經接好了，現在有點下雨了。今天的改射燈就和大家分享在這裡。如果有更多疑問的話，私信克勞斯。我是克勞斯，一個在塔州流浪的探險家。咱們下個視頻不見不散啦 ，See you， 再見。感謝您的觀看，也感謝您對克勞斯頻道一如既往的支持。